整个从后到这前胸这一圈哈，都可满，胀的疼。不是这个脊椎啊，轻微压迫的，你腰间盘突出，你以前腰间盘突出，压迫神经刺激的。完了，上面胸都闷都满了，对，不敢动弹。对。哎，我就寻思这心脏，哎，那段时间那两天忙，我寻思你怎么他来病了呢？哎，今天跟大夫一样的。好的，放。用生疏给你做一做。哎呦。天天难受，这一个假期都过得不得劲儿。寻思是不是来病了哪儿了？前天2天学校那个上学，俺没有回去领着学生干活。哎呦天，这那边成圈里。知道。脖子疼吗？脖子不疼，就是总觉得整个后背那都胀。这脑袋也不得劲，反正脖子整个后背都不得劲了。吸气来，呼气。呼气。这玩意儿。3一个，功夫啊。2米2米3的，到时候大家看一下要不要？我操2米3 2米3的啊。那个假期不出，3人不出，在家躺着养，这养怎么还养出毛病来了？是。哎呀，这腰这一段不错了，挺长时间没放开这里。那一段时间还真行。这个放假搁家待了还来事儿。让我寻看，要不是这，我寻思肾有毛病，真是。